目窮天淨素朝霞，金輪飄染海上花。孤聯歲月涯無語，流行回聽浪淘沙。深層意思解釋，這首詩描繪了一幅孤獨而壯闊的海邊神景，隱喻住歷史的厚重與自然的永恆。目窮天淨素朝霞，表層極目遠眺，天空寧靜遼闊，晨霧與朝霞正在慢慢散去。深層心境如天空般澄明寧靜，看盡了世間繁華，朝霞的消散。金輪飄染海上花，表層陽光灑在海面上，波光粼粼，如同金色的魚鱗，染亮了浪花。深層描繪生命中最輝煌燦爛的時刻，充滿動感與生機，與後半段的靜形成對比。孤聯歲月涯無語，表層孤獨的山巒矗立在海邊，歷經無數歲月，懸崖沉默不語。深層孤聯像指住堅守與孤獨的見證者，或許是詩人自己，或許是歷史的旁觀者。他看盡滄海桑田，卻選擇沉默，因為歲月太過沉重，無話可說。流行回聽浪淘沙，表層歲月在崖壁上留下了風化的痕跡，仿佛在回頭傾聽海浪淘洗沙灘的聲音。深層浪淘沙既是寫實的聲音，也是文學典故。大浪淘沙像指時間沖刷住歷史與英雄，最終留下的只有歲月的刻痕和永恆的自然循環。總結，這是一首關於永恆與瞬間的詩。朝霞與金浪是瞬間的美，孤聯與歲月是永恆的寂寞。